上台接受表扬，他是今年荣获士多奖五伦国中岳义军老师，任教十年，热爱科学研究的他，无私无悔的指导下，学生在国内科展成绩相当亮眼。其实在教学生涯当中也持续了20年，那每一个学生基本上来说都是我觉得是我人生的贵人，也就是说从他们身上学到很多。那因为从他们身上学到很多，那在未来的日子里面，我还相信我是可以继续跟这些孩子在一起，然后也希望说能够帮助他们，那我们互相成长，然后让自己跟未来的孩子们能够得到更多人生的启发，这样。而教育奉献奖王秉基老师致力推动体育教育，提拔潜力球员，培育不少篮坛新秀。另外特教优良人员由上仁国小张小兰老师获得。其实我一直都是在学习的心态，然后从学生的角度里面，然后学到更多的东西。其实一直都在从学习的里面，从做中学，然后每一次的教学里面都给我带来不一样的想法跟感受。那很感谢我所遭遇到的一些学生，然后每一次呢，虽然有一些教学的一些挫折，但是从每一次的挫折里面呢，都会带给自己更多的一些启发跟想法。市长林佑昌亲自颁奖给获奖老师，强调因为大家在第一线的付出，让基隆已经超越双北，营造更好的教育环境。所以现在的年代，老师变得比过去更不容易，而且变得更辛苦。师生的环境改变，还有这个老师跟家长之间的关系也在改变。所以各位老师非常非常的辛苦，在我们基隆市的教育的第一线。那市长再一次的感恩跟感谢大家的一个付出。当然这几年我们在包括蔡思英委员，还有我们议长、副议长，还有各位议座，大家的一个共同支持之下，我们基隆市的教育的经费，说实在是从来没有再删的。我们的议会跟市政府，大家全心全力的支持教育的工作所需要的一个预算。营养午餐的部分，我们会持续来加强营养午餐的推动，又或者是在推动学校的校园数位化、学校的国际化的部分。我想这都是未来基隆市应该要努力继续往前推动的目标，让家长会、学校、老师成为共同的伙伴关系，是我们努力发展的目标。在我们基隆市的教育里面，其实不管是校长还是老师都是非常的年轻化，而且在不同的思维里面有更多不同的想法，所以在这边刚好趁着今天这个教师节表扬大会，也仅代表我们基隆市所有的学生跟家长来感谢这些老师在这些教育岗位上无私的付出，然后能够在持续在教育理想上能够创造出不同的方向，让我们的学子能够受惠更多。有非常多的年轻的老师投入基隆的教师行列，那每个老师的新颖的教学方式都让人就是刮目一新。那也非常祝福这些老师在未来都能够非常的一个平顺的教导我们的孩子，也让我们的孩子都能够顺利的一个获得很良好的一个知识。这场教师节表扬活动在悠扬的乐声中开场，表扬包括服务届满10年、20年、30年和40年资深优良教师，总计有334人获奖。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包括所谓的代课老师，所以